暴富了，暴富了！看你往哪跑？这条还不小哦。有点力气哦。全是这种大罗非啊，全是这种巴掌飞啊。看我。粘干了这个罗非啊！看你往哪里跑，双飞，调了漂之后，你看它跑不掉的，有口它就跑不掉。还跑得掉啊你啊！又搞个双飞。看你往哪里跑，走你！再来一下！再来！看你往哪里跑！鱼不大，力气不小。好了，不钓了，兄弟们，钓了1个半小时，算是暴富了啊！钓了几十条罗非，给兄弟们看一下渔获啊！罗非暴富啦，兄弟们呐！这个鱼口非常的好啊！这个罗非，你看这个巴掌飞，漂亮吧？暴富了，暴富了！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钓点。